腹地广大的开漳圣王庙，曾经一度是凤山首富，拥有圣迎王的美誉，即使今时今日依旧香火鼎盛。200多年历史的庙宇与龙山寺、双慈亭子、城隍庙合称为凤山四大古庙。楼牌到庙前的空间广大，辽阔的空间让人感到心旷神怡。茂密的老树，阴凉的树荫下，可以抵挡南部的炎日，让人乘凉。在华丽庄严的庙宇里，龙凤和仙鹤等吉祥物是传统匠艺的精华，也是文化的精髓所在。岁月的洗礼下，让这圣地不单是信徒的心灵寄托，更是艺术的殿堂。